今天不开箱，给大家分享一个我家买的比较久的电磁炉3件套，579的价格，无论是品质还是性价比都很不错。买电磁炉时送了一个汤锅和一个炒锅，平底炒锅直径26厘米，复合厚底不锈钢，耐磨耐刮，进口不粘涂层易清洗。天鹅颈设计双色长手柄，质感很好。汤锅是食品级304不锈钢。小家庭炖煮完全够用，足足有22厘米，底部是3层复合厚底，也比较好收纳，不占地方。最后来看一下电磁炉，电磁炉长是41厘米，宽是30厘米，它的厚度呢是4厘米，厨房台面和餐桌都够放，密起来收纳，只需要有一个缝隙就够了。边上还带一圈金属边框，用起来也不怕磕碎。表面是微晶玻璃，带点纹设计，即使撒上水，锅子也不会发生偏移，不会滑锅，保证使用安全。耐刮耐磨，抗重压，家里最重的珐琅锅放上去也没有问题。边沿做的是内收设计，即使有汤汁溢锅也不会进入机器内部，碰上油污也非常好清理。它的面板比较大，自带感温探头，控制火力，控制它比较准。日常用到的爆炒、烧水和煲汤功能都有，还可以自由设置时间和温度。用电磁炉日常做饭，没有明火更安全。一键断电，老人孩子也能放心使用，放在厨房也不失为一道亮丽的风景。日常做饭用电磁炉更高效，尤其是给娃做早餐的时候，早上时间争分夺秒，用电磁炉来烧水，只需要1分钟水就沸腾了。它比燃气更节能，热效率能达到86%到90%，而燃气只能达到44%。把肥牛焯一下水，30秒捞出。选择爆炒功能，把洋葱彩椒炒软，倒入肥牛，加上生抽、老抽、黑胡椒盐调味，1-2分钟就做好了。今天早餐给孩子做一个芝士肥牛卷，放上一张春饼，放上炒好的菜，中间放上芝士碎，再放上菜卷起来，两边对折，上下对折，翻过来。用电磁炉小火加热，它可以小火加热，一直持续不间断。火力和时间同步显示，清晰明了，操作也比较容易。用它的最小火力来煎鸡蛋，烹饪没有油烟，可定时功能，早餐煎东西时也不用手忙脚乱，只需要定好火力和时间，就可以专心做别的事情。对于喜欢做轻食餐和开放式厨房比较友好。今天早餐准备冲一个燕麦奶，放上生椰拿铁燕麦片，再放上牛奶，放进微波炉加热1分半就可以了。这样的早餐方便又快速，有主食，有肉有菜，营养均衡。中午给孩子做一个红烧鸡翅，冰糖炒制香油色放入鸡翅，选择它的230度健康烹饪，它能精准控制温度，防止产生油烟。煎好鸡翅加上热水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再盖上盖子，调至小火定时15分钟。有了定时功能，全程就不用看管，最后用大火力猛收汁就好了。做好的鸡翅软嫩入味。套装中的汤锅可以用它来煮面煮汤，加一勺盐放入意面，定时8分钟。把去皮的番茄切成小块，不粘锅放橄榄油，放入蒜末和欧芹碎炒香，倒入西红柿块，加入番茄、黑胡椒盐、蚝油，再舀2勺面汤放入做好的意面，拌一拌就可以出锅啦。撒上点芝士粉，方便清洁是不粘锅的一大优点。能快速高效地做出色香味俱全的一顿饭。这套锅也很适合新手小白和减脂人群。晚餐准备做一个冬阴功火锅，洋葱姜块炒香，放入西红柿块炒出汁，放入喜欢吃的菌菇、海鲜菇口蘑，再倒入冬阴功酱料煮开。它可以匹配任意锅具，放入珐琅锅调至健康烹饪，把虾头放进去煎出虾油，这样做出来的汤更好看。加入1000毫升清水，再倒入刚才炒好的酱汁。开锅后就可以下入自己喜欢吃的蔬菜和海鲜啦。调一个好吃的泰式酸辣汁，蒜末，加上小米椒、去籽的小青柠，半个百香果，1勺生抽，2勺香醋，1勺蚝油，少许糖，葱花香菜拌匀就可以了。在家自制冬阴功火锅，成本只需要几十块钱。蘸上酸辣汁的海鲜，吃起来别有一番滋味。这下火锅爱好者和租房党也有了一个新的选择。